今天早上没开门，没来起床，没来叫我起床。刚刚录完了他已经冷静下来了，哎呀，老是张嘴巴干嘛？侧脸多帅气！狗子这后腿，这右后腿真的不知道啥情况。来，过来，傻猴子，过来。来，躺下。昨天晚上帮他仔细检查一下，又没发现什么伤口。来，你先躺下。来，傻猴子，他这个腿真的有点奇怪。他基本上又不会跑太远，也不是被人打的。然后左右腿，他的后腿的左右腿对比了一下，也没有也不像脱臼什么的。真的奇怪，虽然他确实脆皮了一点。5月份的时候跟我去山上拔笋的时候，他跑路能把自己的腿给跑瘸。这个，猜测估计是下面我大伯他建房子留下的那些木板上面的钉子给扎的。要说是小狗子咬的，那也一样应该会有伤口才对。而且小狗子现在没什么咬合力的，脆皮狗子。白手套今天还挺乖的呀，杀猪他都没有去凑热闹。那个牛在当中，狗子也还挺乖的，一直在下面躲着。当然他是因为怕。脚好像好一些了，好一些。虽然不是我家的狗，但还是挺担心它的脚的。哥哥还是厉害呀，哥哥，这里都被它爬出一个阶梯出来了。哥哥，傻狗子的腿现在终于完好如初了，恢复如初。昨天晚上担心的不行，今天上午看他也还没好，也很担心。这傻狗子主要是真的太脆皮了，串太脆皮。今天来带你们沉浸式录下羊，你一只公羊叫得这么假你声音怎么这么假？你怕不是个假子哦？白手套好像去挑衅他了。好像在呼叫对面的姘头，我得把它牵回去才行。今天都没带小狗子出来巡山，也在切肉送肉，这回带它出来玩一玩。晚间搏斗时间。
没打不过。白手套又被压制了。但认输是不存在的，暂避锋芒，然后发动突袭。现在傻狗子跟白手套休战了，傻狗子掉了一块肉，现在是在那里藏起来。他这个到底是串的啥？为什么还会有藏东西的习惯？以前我们家那3只狗都不会，花花是一只猎犬，它也不会藏东西。然后老黄毛跟公主都是土狗子，它们不会藏东西。就是这个傻狗子，它居然有藏东西的习惯。擦肩而过，哼，白手套又去偷了。看这怎么能藏得住呢？狗贼，狗贼，新一轮的战斗。傻狗子时刻提防着其他生物去偷它的藏的食物。打架都不忘提防，又去看一下。白手套还不罢休，直接骑上去了。傻狗子刚刚又看了一下下面。紫苏已经成了他们的背景板。我还真怀疑，昨天傻狗子的腿就是白手套咬的，我靠！因为白手套老是喜欢偷袭他的后腿。今天就到这里了。